哟，人家土豆可长大了，人家土豆咋才长这么一嘎嘎？哎，那长到那个大一点点，那么小的那大出来。你看那土豆长得有点不一样的，人家种的土豆。咱这土豆是买上吃，买上正干买上给买口吃，不一样，品种不一样。人那是摘的早，现在不好炒，炒太多了，你看炒吃来了。这炒多的，你看这炒粑粑这炒粑粑长啥？这都是买粑的，买上卖。经过一上午薅了10几垄，还差最南边的那一点。妈，走吧，上午头了，都累了。走吧，回家。大家吃饭好吧？妈，下午还有多久才能好完？下午快。这个好炒一会儿看着轻松，其实我当人3圈弯。3圈弯啥意思？不3圈弯的人家腿顶了这，身子顶了这，左右这样，不3圈弯吗？来，俺回来了。饿没？马上做饭。还有一点点。再说死了一个鹅娃子，那天天看着他长大。没好的，在这哪年也没维权没的。啊，你今天中午做啥？炒菜喽，炒菜喽，吃拌了黑面。这长的是红薯面吗？红薯面就是长的炒的叶的叠了一块好吃。把还出去。28。都拔掉了，都在那被子里边、被单里边那个菜了。好知道了。啊，开。多好厉害！妈，你知道现在网上一个很火的歌吗？他们的小的厨房里呀，做呀做呀做，用小小的铲做做小小的美味。妈，上刚那个是咱的改良版，人家的原版不是这样。我已经尝了下。还挺好吃，我们还有。那切西葫芦吗？西葫芦切的特里面好吃。牛啊，你要吃吃牛啊，赶快吃到不等待的时间是漫长的。你想吃你就有耐力，对不对？你耐力都在于想吃，都在等。再努力，不要分。今天熬的蚕豆，下入重点。好吃不？你们3个爹妈肉儿胖软乎的。上次的蚕豆角熬的糯乎乎的，这次熬的稀乎乎的。我还有吃肉好吃。一人没地他鸭子。哎，没拿筷子，没拿筷子。那香吧？香。看他够不够？就在那奶奶位置，你位在这。我问他。刚学。咦，手差一点。哎，我比徐伟他徐伟卖完，我来卖完了是。人家拉的多，你刚你没，咱光卖东西啊，倒挖去了。那我喂你先吃。你不净吃了吗？我喂。你先吃啊。让他看人教你。
你要弄吃饭啊？我你想吃我倒吃。我也吃你，我有的时候饱了，有的时候吃。这个老会教人噻。那主要是技术。我敢不学，看都操娘几步。